大家好，我是老陈。要说起香港人的美食，就必须得提到今天的主角，那就是烧腊了。如果你有机会来到香港，你一定会有这样的感受，那就是怎么满大街都是各种的烧腊档口，基本上走一会就能够看见一家，足见香港人对烧腊是有多么的喜欢了。而且今天要带大家来的这家档口也是不简单，在当地的名声那是非常的响，深受香港本地居民的好评。一起来看一看吧。师傅开始斩这头杀姜鸡，一刀砍下鸡头后，从中间将杀姜鸡砍成2半，然后再对杀姜鸡进行分斩操作，下刀真的是非常的快速。这样的斩件功力，没有长时间的历练还真砍不出来。斩件的过程中还要剔除掉杀姜鸡的边角和杂质，斩法也是粗中有细。这样的一头杀姜鸡用来配饭真的非常的合适。先分切再快斩的斩鸡刀法，效率真的十分的高，而且斩一头鸡，师傅从来都是不剔骨的，连骨快斩都是基本操作，每一块鸡肉都十分的诱人可口，难怪就他们家这个档口一天就要卖出20头左右的杀姜鸡。没多久，师傅就完成了斩鸡操作，这样一盒的杀姜鸡拼盘，真的是无法抵挡它的诱惑。咁你中意邊隻啊？你中意咯，你中意邊隻就邊隻咯。要擔咗佢。唔係喎，係喎。可是要想斩出这么行云流水的刀工，可必须得经历经年累月的磨练。师傅每天过肉上百斤，一套快刀流的斩件刀法早就形成肌肉记忆了，下刀可以说是全凭感觉。一块烧肉拿到手上，眼睛一看就知道该怎么斩怎么切，出餐效率那是超级的高，从来不会让他们家的顾客等太久。所以说这样一家烧腊老字号的体验感真的是非常的好了。他们家在这街口已经开了几10年了，这么多年来可是吸引了大批的忠实老顾客，有的人一吃就是10几年，从小吃到大的都有，即使是搬家了，也还是愿意驱车10几里来吃，就为了他们家的烧腊老味道。可见师傅的各种烧腊到底是有多么的正宗了。如果你第一次吃觉得一般，第2次吃觉得不错，第3次吃就绝对会爱上这口极品烧肉。所以他们家完全不愁没生意，每天不管是老主顾还是新客户都非常的多，可以说是赚得盆满钵满。如果你来香港旅游的话，那绝不可错过的就是香港的各种极品烧腊，无论哪一种烧肉都绝对会让你满意。好，得。又冇乜隻開唔開啊？開，隻開。係啊，你嚟我一定開俾你。第2個唔俾你都俾嘅。唔使1盤300嘅。